验，果然让冠宜有一种全新不同的感受啊。是，所以这种小发财车啊，真的是老板最佳的这个神队友、哦。没错，他真的是帮你发财啊。冠宜，为什么你知道我要邀请你站在这个位置来看这台Town S？啊，首先我先跟你介绍一下这台Town S，你有没有看到它整个车头的面向啊？嗯，看起来非常的 friendly。对，因为呢，好像我们来到日本一样啊、哦，对不对、嗯？这感觉真的是非常好。再来，你看到它的头灯其实位置比较偏低，有没有？嗯、那另外头灯里面还有标准配置的是 LED 的日行灯。哦，现在商车也有 LED 哦。对 ，LED 的头灯，哇，这个是不容易哦，对不对？嗯、因为 LED 第一个耐用，嗯，第二个省电，对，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部分哦。嗯、另外，冠宜，你从这个角度看到没有？你有没有发觉它是有车头的？有，它有一些车头。一般我们对这个所谓的商用的发财车的印象是什么？是平头，没有车头，嗯、对不对？没错。那你从这个角度看，这台车 Town S 是有车头的。嗯。可是另外那台蓝色，你感觉好像也有，对不对？对。其实那个是假的。哦哦哦，是啊。哎、欸，对，我开给你看，来来来来。其实呢，他们那个车头是打不开的，但是我们 Town S 的车型呢，其实是可以把这个前盖给打开，把引擎盖打开，虽然引擎不在这里啦，啊、对，所以我说它是前盖啊。OK， 那当然，在这前盖打开之后，你会发觉它里面其实有一个非常大的空间。啊、嗯，没错。这个空间呢，用处是什么？我没有要撑的，没有关系。哦，没有要撑哦。对，这个空间的用处是什么呢？基本上，我觉得最重要的一个安全性的部分，它其实多了一个溃缩的空间、嗯。嗯，那它利用这个溃缩的空间，把我们常用的保养项目。我们每次都要讲五油三水，对不对？所以呢，水箱水、雨刷水、刹车油是要检查的呀。嗯嗯、这个时候，来来来，你看一下，在这个空间的部分，你就会发觉我们的主水箱的加水的位置在这个地方，副水箱检查水量很容易，轻易的明了就可以看到副水箱的水量、刹车油的高度、液面的高度足不足够，甚至雨刷水足不足够，因为我们知道。商用车啊，在路上跑的里程数非常的长啊。嗯，所以通常陶给或者是这些就辛苦的伙伴们，他们都要自己来做保养。当然啦、啊，你雨刷水，像最近下雨天，路上油膜溅晒，你就要喷雨刷水来把雨刷给刷干净。嗯，雨刷水时常需要添加的时候呢，哎、欸，它只要把前盖打开，就很方便的来添加了。不像以前哦，大家陶给们习惯可能哇，你要把这个引。座椅掀开才能够去检查刹车油啦，检查水箱的水啊，这其实是一个蛮不方便的这个状态、啊、所以这样子真正有车头的发财车，我觉得对于整个商用小车的一个市场来说，会是一个非常大这个吸引消费者的地方、啊、对，而且我觉得他的脸长得很讨喜、嗯、因为我们的工作人员说他们觉得日本脸长得比较好可爱。没错，那当然我们再来看一下你看到这个车头的侧面的部分，你就会发觉哎呦，这个图案是什么？这个图案呢、啊、是代表我们坚韧的玉山啊。为什么要放上玉山？这是我们台湾玉山，是我们台湾最重要的一座山了，是不是、哦、所以这是台湾独家设计的一个玉山的这个贴纸，放在我们这台Town S的车上、嗯、那当然在这贴纸下面你看一下轮圈、嗯、它的轮圈尺寸来到了14寸。 OK， 所以比以前大家习惯那个13寸的小轮子其实大了一寸、嗯、大了一寸代表什么？更加行驶平稳，更加的安全，这一点也是非常重要的、哦嗯、那再来我们来看一下车内的部分。冠宜，你可以看到中央安座这个地板，你有没有看到？有，其实它是完全的平整的。对，现在很多的电动车啊，它中间也是用这样的方式。没错，好像在家里坐在沙发那种感觉。没错，为什么我们这样子这种所谓的小型的这种发财车会这么受到市场上欢迎？台湾地狭人稠啊，有的时候啊，你这个送货啊，到这个商家送货、哦，或者是到民宅，行驶的那个小巷子啊，嗯、哇，不得了了，又窄，然后停车呢又要靠边、嗯，有的时候驾驶的必须停车子必须停靠在左侧，哦，那像我怎么下車？下不了车，我要爬，你要爬过去，对不对？对。那以前老式这个发财车，它很多在中央这边是安座是排档，对，那你就爬不过去了、啊，对不对？对。那你可以从这个地方看到。这一台车的中央安座是完全平整的，即便像我这种183公分的胖子、哦，冠宜、嗯，我上车爬给你看，非常的轻松哈、哦，就可以哈、哦，穿越到这个车子的另外一侧、哦。是，即使你坐在这边位移到那里也很方便啊，对不对？所以也就是说呢，我无论是
要从左边下车，要从右边下车，都非常的方便。哎，真的耶，这个好贴心的一个设计哦。是。那么关于庞德老师带你去体验一日黑手，有让你开车吗？我当小助手，没有，我坐在副驾。好，那么现在我就邀请你上这台车的驾驶座，你来好好体验一下。如果呢，你成为一个这个商用车的这个驾驶，我觉得有一点啊是很方便的。一般啊我们传统这种老式的商用车啊，刚刚讲了，中央安座是一个排挡杆，是，你要跨座并不方便，而且另外他还把这边放了一个自备架，自备架，在这里。对，所以那个老，我说老式的啦，老式的商用车呢，其实基本上很多消费者都是抱怨什么，我大热天送货，我要喝一个凉水啊。然后呢，可是放在这个地方下面引擎是拿起来喝的时候已经变成热的了。对，那你想想看 ，Toyota Tundra 它把两个自备架放在我们左右两个冷气出风口这个地方，是在这里。不管你是喝什么珍珠奶茶还是可乐乌龙茶还是可乐，保证啊这个冷气出风口吹出来的冷气啊，可以保障你的饮料的凉度。哎，对，除了这边也有，我看到这里也有一个。哎，这个在工作之余啊，要能够享受一杯冰凉的饮料，当然就是非常的舒服啦。这个又另外贴心再加一分，对不对？是。那另外驾关于你坐在驾驶座这边，你会发觉，哎，这个视野其实相当的开阔，非常好。前方也有安全气囊的设计，然后最重要，我觉得能够有这样的好处，是因为它的这个整个中控的面板啊，你看它的排挡基座其实设计在中控台的上面。对，就是排挡杆在这里。对，也很旧手，女生来开的话呢，其实也非常方便。是，所以这是新世代，我觉得商用车设计很强的一个这个地方了。那你看看它整个这个冷气的空调面板啊，也很轻松明了的，能够看得清楚。那最主要，我觉得怪异，你看一看你的方向盘的左侧的下方。有好多的按键，你认得几个？有什么前方预防碰撞系统 PCS 的嘛，对不对？对。好，然后还有循迹防滑，然后大灯啊，自动的那个远近光灯的切换，都有。也有还有雾灯啊，还有个怠速熄火，还有一个怠速熄火装置。上车有怠速熄火。以前在这种小巴台车上是不曾有见过的一个这个装置哦，所以代表着现在整个小巴台车的商用市场已经往高科技的这个车种来去迈进了。那么接下来呢？昨天庞德老师带你去体验了什么？这个载重嘛，对不对？行驶嘛。那我们来看看这一个载货的货台尺寸的这个平台到底有多能载。我们现在下车来看一下，好不好？来，因为货台的载重能力啊，其实是陶给们更为在意的，对不对？关于你看到，现在呢，在 Toyota 的 Tundra S 车上啊，我放了这个俗称这个标准行话是叫做芦笋箱啦，很像放鸡蛋的呢。我们这个芦笋箱的尺寸是61×41哦，那其实就像冠宇你说的，最近的这个鸡蛋荒闹得非常严重，其实这就基本上就是个鸡蛋篮哦。那这个鸡蛋篮能够放在这个尺寸这个后台里面呢，表示它送货送鸡蛋的时候能够载多少箱哦。冠宇你数数看，这台车现在我们放了几个鸡蛋箱？8×90×11×12×13个。13个2468，对，没错，13个这个鸡蛋箱是不是？那旁边有一台大家淘给们也很常使用的这个中华的 Verica， 我们来看看，如果这样子的鸡蛋箱要放到那台车上，能怎么放，好不好？好，那我先把这边的几个鸡蛋箱，我们也一样要给搬过去。好，冠宇，你等一下帮我把这边的鸡蛋箱，好的，给送过来，好不好？我帮你送。来，三个。我再放3个，这边带了6个，好，6个鸡蛋箱，好，哎呦，有点危险呢，真的有点危险。好，我看看怎么放，这边要放横的才放得下去，对不对？才能够多放几个了哈。对，好，来来来来来，冠宇还剩下几个鸡蛋箱，你帮我拿过来。好，我帮你拿。我看一下，还剩2个。哎，不行了啦，最多只能再放1个。这个怎么办？这个，那你等一下自己多跑一趟，还要再跑一趟。如果这样叠起来的话，等于还多了好几箱，是我是没办法一次载走的。不管我们叠几层不重要，是一个平台上能够放几箱。刚刚我们算了，在 Toyota Tundra 上面可以放几箱？对，13箱。也就是说，在中华 Verica 上面只能载12个这个鸡蛋箱。对，可是如果说按照刚才我们放在这个 Tundra 上面，我们其实是
四个是用这样打横的，没错，等于说它的长度其实是比较短的哦，它就是放不下去的、啊，所以你看长度就差这么多了。对，刚刚我们是放这样，整个都是一条长形的哈、哦，没错。哦，所以这个货台尺寸啊、哦，如果你用数据来看啊，其实差一点点而已。对，可是实际载货的时候，你就会发觉就差这么一点点的尺寸啊，会让你觉得我哪会给照几抓。所以实际上每次我跟冠宜你介绍的时候说行李箱啊，我们有时候不要看这个容公升数啊，对，要实际摆看看，知道？即便在商用的发财车上面、也是要摆了才知道。哎、欸，真的耶！哎、欸，不比较还真的完全不晓得哦。所以为什么这一次啊、，Toyota 的 Thomas 他喊出说我的年贩目标是10,000台，他的信心到底在哪里呢？我们好好帮大家比较一下。